老婆，可以吃了。哎呀，太辣了！怎么了？都怪你放太辣了，辣肚子了。这附近有厕所吗？这野外哪来厕所？没事，我带了康贝常安宁，以后出去玩就不怕找不到厕所了。太好了，老公。再快手搜索长安宁，带您放心去旅行，共同分享百万旅行基金，美食吃吃吃，景区挤挤挤，高速堵堵堵，通通别担心，长安宁带您放心去旅行。